能听到吗？听到。在讲道开始之前，让我们一起再把《约书亚记》18章3节再读2遍，好吗？《约书亚记》18章3节再读2遍。1、2起。约书亚对以色列人说：“耶和华你们列祖的神所赐给你们的地，你们家也不去得，要到几时呢？”约书亚对以色列人说：“耶和华你们列祖的神所赐给你们的地，你们家也不去得，要到几时呢？”让我们一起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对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感谢你今天有机会在这边和大家一起分享你何等宝贵的话语。但愿主的圣灵亲自运行在我们当中，你一直运行在我们当中，让我们知道一些，认识一些，你便已经动工。求主你不停止这工，在我们身上完成你的工作，带领我们进入你话语里一切的丰盛，认识你在耶稣基督里面一切的丰盛。谢谢你，求你保守下面的时间，垂听我们这样的祷告，奉主耶稣圣名祈求。好，感谢主啊！大家看到我是有点生病，所以我决定把这个摘了，然后嗓子更难受。然后今天能够在这边跟大家分享这段经文中宝贵的信息。之前2周我去新西兰出差，这是为啥？我刚才跟领导说，我说太冷了，所以我生病。那边是冬天，每天下雨刮风，然后我在那边经历了一些很奇妙的事情。为了回到美国，我必须要在新西兰办回美国的签证，所以呢，我去奥克兰美国总领事馆呢办签证。但是签证面试之后呢，出了一些状况，就是我的护照呢被快递公司给弄丢了。哎呦，所以大家不要紧张，我现在站在这儿，说明我要。对，这个事情是神给我的上的一个很宝贵的功课，也是今天呢分享的信息很有关系。所以呢，这个事情如何解决，我在这里呢暂且按下这步表。上一次讲到时候，有人反映说讲了太学术，讲什么宾语、补足语啊，什么这个那个，然后大家听不明白。所以今天我们把领带摘了，然后我们轻松的讲。然后今天会答应大家不讲什么宾语、补足语啊这种乱七八糟的。好，让我们回到今天的经文。回到今天的经文，《约书亚记》18章1到10节。大家如果有圣经的话，就可以拿出来哈。我会把重要的经文打上去，但你翻一翻会有帮助。《约书亚记》18章1到10节讲的是约书亚给以色列人中剩下的7个支派剩下的7个支派分配地界的事情。所以呢，我们先简单回顾一下《约书亚记》还有以色列人分地运动的来龙去脉。大家记得，在过约旦河之前，这是约书亚记之前的时候，摩西那时候还活着，他给迦得支派、流便支派和玛拿西的半个支派，玛拿西是约瑟的儿子，玛拿西的半个支派给这2个半支派的人呢，在河的东边分了地，就像民数记32章33节所记载。摩西将亚摩利王西宏的国和巴珊王噩的国、连那地和周围的城邑都给了迦得子孙和流便子孙，并约瑟的儿子玛拿西半个支派。这是当时的情况。然后呢，摩西去世了，没有进迦南地，去世了。约书亚带领以色列人过了约旦河，大家记得哈，这是发生了什么事情？过河之后，约书亚带领以色列人打下了耶利哥城。然后打了爱城，然后从基遍开始，其实他们没到基遍，在基遍之前，大家记得，以色列人做了一件跟以前不太一样的事情。以色列人从基遍这些人开始留活口，在那之前的时候，他们是把城中的人全部咔咔咔杀掉，从基遍开始留活口。正如约书亚记9章17到18节所记载，以色列人起行第3天。到了他们的城邑，就是基遍、基非拉、比路、基利耶林，因为会众的首领已经指着耶和华以色列的神向他们起誓，所以以色列人不击杀他们。这句话已经是结论。在之前，大家记得基遍人他们耍了个诡计，
然后跑到那边跟以色列人去谈条件，然后讲和了。然后中间有一句话专门记载，那时以色列人并没有求问耶和华，大家记得就是在他们讲和中间所讲的。所以我们看到这里，我们会问说，以色列人不击杀他们，但是这是上帝的旨意吗？这个问题我先不回答。大家想一想，接下来约书亚又带领以色列人击杀诸王，大家记得后来打仗，好多王起来，然后日头还不会落下去。直到13章的时候，13章发生了一件不同的事情。13章没有再打仗，耶和华对约书亚讲了一番话。13章的1到7节，我把一些经文略过，只留了中间的关键的地方，就是跟今天信息相关的地方。耶和华对他说，对约书亚说：“你年纪老迈了，还有许多未得之地。”然后列了一些未得之地。然后耶和华继续说：“山地的一切居民，从黎巴嫩直到米斯利弗玛因，就是所有的西顿人，我必在以色列人面前赶出他们去。你只管照我所吩咐的，将这地研究分给以色列人为业。现在你要把这地分给9个支派和马拿西半个支派为业。”这是上帝亲自对约书亚所讲的，在13章的时候。13章之后，约书亚照着神所指示他的，从第14章开始分地。他先分给了迦勒，大家记得就是和约书亚同代的那个看迦南地的，和犹大支派。然后分给了约瑟的2个儿子的支派，就是马拿西那半个支派和以法莲。然后还剩下7个支派没有分地。接下来就到了18章这里。这是一个地图，我已经尽量放大了，大家稍微看一下就知道当时的情况。在约旦河的东边，马拿西半个支派加得有列祖；约旦河的西边过去，他们打呀打呀打。然后在这里讲到的时候呢，他们把北边分了一些地出来，马拿西、以法莲；南边分了犹大。这是到第18章的之前的背景。这个图呢来自一个网站叫基督之家，对解释一下，不是我自己做的。我们回顾之前的这些背景的目的是什么？是为了帮助大家更好的理解接下来发生的这一幕。当时以色列人聚集在一个叫示罗的地方，我们仔细看一下示罗在什么地方哈？示罗在以色列地的几乎是正中间，几乎是正中间，比耶路撒冷还要靠近中间的一个地方。比耶路撒冷到靠近中间的地方，在以法莲支派的中间。我应该没有一个 pointer， 很抱歉。大家看到以法莲就是在左边那一块很多个小块中间那一块浅黄色的地方，在以法莲的那个土地的右边有一个点儿，那个点儿就写着示罗，这个地方就是示罗。谢谢。对，就在那个地方。示罗这个词，我专门查了一下，它的希伯来意思呢，希伯来文的意思是安歇之地。所以当时以色列人聚集在示罗，他们干什么呢？以色列人把会幕，大家记得哈，会幕是神与以色列民相遇的地方，设立在那里。然后以色列人在那个地方聚集敬拜神，安息。那周围的一带地方，大家可以看出来，北边马拿西、以法莲，然后南边除了一个中间这个地带，下面一大片地犹大，他们很多地方都已经被制服了，特别是在示罗周围的一带，以法莲的地界已经都被制服了，所以那一片土地本身很安静。OK， 这是当时示罗之地的背景。我就是，谢谢。就是这个地方，示罗之地。所以他们打开了这边，他们过了约旦河，然后在这一片周围的地方，他们已经都攻取下来，然后在这个地方建立了会幕。所以大家看一看，这个示罗之地基本上相当于以色列人全地的一个非常中心的地方。耶路撒冷更靠南一点，就只在这里，更靠南一点，但示罗更靠近中心，所以非常便于呢从各个地方的人到这边聚集，然后敬拜神。对，因为当时以色列人聚集，大家知道，经常都会到一个地方去。上去过节，当时那时候还没有，就是说这是后话。好，这片土地的背景大家已经知道了，所以这片土地对于当时还没有得力的
7个支派，哪7个支派当时没有得地呢？就是这一带，亚夫他利、亚设、希伦、撒迦，还有这边但中间便雅悯，还有西缅。对于这7个支派人来说，那片土地就好像是一个 comfort zone 一样，舒适区。对，约书亚怎么说？这是约书亚在第3节所讲的话。约书亚他提醒，甚至责备，我这么讲是有理由的，责备还没有得地的那7个支派的以色列人说：耶和华你们列祖的神所赐给你们的地，你们单言不去得，要到几时呢？对吧？就是我刚才讲过这句话。耶和华你们列祖的神所赐给你们的地，你们单言不去得，要到几时呢？我们要明白这句话的意思。这里面有3个关键的动词，我必须要分析一下。我不会讲什么宾语补足语，大家不用紧张。但是这3个关键的动词我们要讲一下。第一个动词是赐给，赐给 ，OK， 赐给。这个词意思没有什么难以理解的，但是它的时态很关键，我们在中文里看不出来。如果大家翻一翻英文的译本，比如说 English Standard Version 英文标准译本的话，还有其他译本也是一样，你发现这里面这个赐给是现在完成时，对吧？什么意思？耶和华你们列祖的神已经赐给你们的地，你们单言不去得，要到几时呢？所以约书亚实际上在提醒这7个支派的以色列人，耶和华上帝已经把他们要得的那片地赐给他们，不要继续在安歇之地待着，要去得耶和华已经赐给你们的那片土地，不要单言。这是约书亚所表达的意思。这是第一个动词，我们可以看出来的。好，我们接下来看第2个动词，这就是这里所要问的问题。那么我们明白了，上帝赐给他们一片地，他们要去得。那为什么这7个支派的人想要待在示罗之地单言呢？我们必须要看一下单言这个词。这个词一讲出来，就给这个整个这个过程定性了。单言的希伯来文原意包括很多的意思。放松、减弱、抽回、闲懒、懈怠、放弃、遗弃、任其离去等等，视情景不同，有不同的意思。这个词在全本圣经出现了45次，这个词在全本圣经一共出现了45次，全部都在旧约当中。其中有3次都在约书亚记里面。除了今天这18章的经文，还有2处经文，我把它放在上面，给大家读一下。第一处约书亚记1章5节，你平生的日子必无一人能在你面前站立得住。我怎样与摩西同在，也必照样与你同在。我必不撇下你，也不丢弃你。这处经文大家都记得。这个单言一词和这里的撇下一词是同一个词 ，OK， 是同一个词。另一处约书亚记10章6节。基遍人就打发人往吉甲的营中去见约书亚，说：“你不要袖手不顾你的仆人，求你速速上来拯救我们，帮助我们，因为住山地亚摩利人的诸王都聚集攻击我们。”这里面这个袖手的袖这个动词，就是和单言是一个词。现在大家明白为什么这样？这就叫做袖手，是吧？当然我的袖子过大，袖手就是这个意思。我把手收起来了，大家明白意思 ？OK， 藏起来，放在一边了。然后就是18章3节的经文。18章3节的经文，有时候你读一些不同的译本很有帮助。它的英文译本，它的 ESV 版本的翻译呢，它用的词是 put off， 知道这个短语啊，英文的话 put off 就是拖延的意思。然后再换一个版本 ，Revised Standard Version，RSV 的版本翻译呢，它用了另外一个词更生动。它用的是 slack，S-L-A-C-K slack， 就是懈怠，你没有紧张感，而且不是一个积极的词，大家不是放松，不是 relax， 是 slack。所以我说这个词，你把它意思搞清楚，这是为什么我说在这里面约书亚是在责备这7个支派以色列人，而不仅仅是提醒他们。所以通过我们对这个词花点时间了解，我们现在可以推测一下，为什么这7个失败的以色列人没有去得地的原因可能是什么呢？他们知道上帝赐给他们其余的那一片土地，他们可能也打算采取了一些行动，
但是生活在示罗比较的安逸，比较的懈怠，也不需要征战，甚至是可能有闲懒这种表现，导致他们有意无意的在那边单言。也有可能这些以色列人虽然知道，他们也想要去得其他的土地，但他们没有动力，没有动力去采取任何的行动，所以他们待在示罗觉得挺好的，这不就是袖手，就待在那边待着。他们不需要采取任何的行动，他们就在那边观望，袖手旁观。更有甚者，这些是我们的推测，这些以色列人可能还觉得待在示罗地已经非常不错，不需要再去得其他的土地了。如果是这样的话，这正像这里面好像之前那个经文所说的撇下和丢弃的意思，他们放弃了，这些人放弃了神已经赐给他们其他地方。这些是一些不同的可能性，我按照这个词的解释的强弱给大家分析出来。最后还有一个词我们没有讲，我们最后看得这个动词，这个词也非常有意思。它的希伯来原文呢，除了占有得嘛，占有这个意思之外，还有两个有趣的含义，也是我自己学到的，感谢主。它的一个意思是剥夺，又常常被翻译成了赶出。这个词大家肯定说哈，赶出。约书亚记13章6节同样的一个词，我必在以色列人面前赶出他们去，这是上帝所说的。赶出和这里的得地是同一个词。另外一个意思呢，得地的另外一个意思是继承，就是作为后嗣来承受。我已经举了一个例子，在创世纪21章10节，这是当时呢亚伯拉罕的大老婆对亚伯拉罕说话，让他把他的小老婆孩子赶出去的这个情景。撒拉就对亚伯拉罕说：“你把这使女和他儿子赶出去，因为这使女的儿子不可与我的儿子以撒一同承受产业。”这个承受和这里面的得是同一个意思。这有一个什么看见在这里面？这7个支派的以色列人上去得地为业的这个过程，这个举动有2个层次的行为。第一个层次的行为是把原有地上的居民彻底的赶走。第2个层次的行为是作为上帝的子民继承那地为业，这样就比较清楚，对吧？这样就比较清楚。所以从这里面，我刚才啰啰嗦讲了半天，我们可以看出什么？神向这7个支派，甚至是全体以色列人的心意是非常清楚。赐迦南地给他们为业，让他们赶出了地上的一切居民，正如申命记7章1到5节所说。申命记7章1到5节，耶和华你神领你进入要得为业之地，从你面前赶出许多国民，就是赫人、格加撒人、亚伯利人、迦南人、比利洗人、西魏人、耶布斯人，共7国的民都比你强大。耶和华你神将他们交给你击杀，那时你要把他们灭绝尽尽，不可与他们立约，也不可连续他们，不可与他们结亲，不可将你的女儿嫁他们的儿子，也不可叫你的儿子娶他们的女儿，因为他必使你儿子转离不跟从主，去侍奉别神，以致耶和华的怒气向你们发作，就速速的将你们灭绝。你们却要这样待他们，拆毁他们的祭坛，打碎他们的柱像，砍下他们的木偶，用火焚烧他们雕刻的偶像。非常清楚，一刀两断，势不两立的态度。再次强调一遍，上帝的旨意在得地的过程中有一个很重要的步骤，就是完全的赶出地上现在的一切的居民，彻底跟他们断绝关系。这其实也是约书亚在约书亚记最后23章、24章中再次提醒以色列人。但是我们之前也提到了，从基甸开始，以色列人就没有严格的遵行上帝的旨意。当然，他们 honor 就说他们遵守了他们的誓约，所以他们到了那个地之后，并没有击杀他们地的人。这只是开始，大家知道，后来耶布斯人很多人都生活在以色列人中间，并没有被他们赶出。在示罗之地，这7个支派是另外一种形式，就是上帝给他们说你们要去得地，但他们单言迟迟不去得。我讲到这里，大家不要误会，我不是
是说示罗之地有什么不好。大家注意我说啊，我没有说示罗之地有什么不好，示罗之地本身没有什么不好，它是以色列人征战所得到的地方，是按照上帝的指示在那里支搭了会幕，约柜都设在那边，以色列人在那里聚会、安息、赞美、敬拜上帝、感谢神。以色列人在迦南地有了刚才那个立足点之后，他们就按照神的旨意，很快的设立会幕和搭这个约柜之地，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所以大家不要误会我的话，我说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但是，关键就在于但是，对于以法莲以外的支派，特别是还没有得地的那7个支派而言，这个地方是他们的暂时安息之所，而不是永远，对不对？这个地方是他们的暂时安息之所，而不是永远，因为神已经明确的讲赐给他们其他的土地，这块地已经赐给约瑟的子孙以法莲了。所以示罗之地可以是他们敬拜神的地方，却不是他们安息的地方。因为在示罗之地，暂时安息带来的懈怠，使得那7个支派的人有意无意的偏离了神这个命令或者这个心意。这个神所赐给他们的美好的安息之地，反而变成了得着神所赐更大应许之地的一个拦阻。7个支派的人在示罗的单言和懈怠，反映了他们对于上帝的完整的美好应许并没有那么的渴慕。我再重复一遍，这7个支派的人在示罗的单言和懈怠，反映了他们对于上帝的完整的美好应许并没有那么的渴慕。以色列人没有完全赶出这一片地上的原有的居民，也反映了他们对于上帝的话语和命令没有足够的重视。这2点是很类似的，反映出以色列民信仰生活一个内在的本质或者说景况。这后面的结果是显而易见的，大家都知道接下来结果是什么了。士师记2章1到3节记载，耶和华的使者从基甲上到波金，对以色列人说：“我使你们从埃及上来，领你们到我向你们列祖起誓应许之地。我又说，我永不废弃与你们所立的约，你们也不可与这地的居民立约，要拆毁他们的祭坛。你们竟没有听从我的话，为何这样行呢？因此我又说，我必不将他们从你们面前赶出，他们必做你们肋下的荆棘，他们的神必做你们的网罗。”士师记接下来又继续说，在2章7到12节，约书亚在世和约书亚死后，那些见耶和华为以色列人所行大事的长老还在的时候，百姓都侍奉耶和华。耶和华的仆人嫩的儿子约书亚正110岁就死了。那世代的人也都归了自己的列祖。后来有别的世代兴起，不知道耶和华，也不知道耶和华为以色列人所行的事。以色列人行耶和华眼中看为恶的事，去侍奉诸巴力，离弃了领他们出埃及地的耶和华他们列祖的神，去叩拜别神，就是四围列国的神，惹耶和华发怒。这就是后面发生的情况。所以我之前讲了说，之前我们看到一些情况，刚才罗列了好多的经文，表明中间看到以色列人的信仰的状况，这会带来他们后面什么样的结果？这就是圣经中记载后面什么样的结果。以至以色列人这一代人死了之后，他们的下一代没有认识耶和华。以色列人在神所赐的迦南地开始生活之后，很快忘记了神的一切奇妙作为，也没有传递给他们的子孙儿女。背逆了神赐给他们先祖的命令，开始拜偶像。好，刚才这一大段时间花了很多时间，是希望我们对于不仅仅18章1到10节，对约书亚记之后以色列人的历史的一个缩影可以说是，我们有一个比较清楚的了解。那么现在我们换一个角度，这段经文我们讲了半天历史，跟我们当今的信仰生活有什么关系？我问大家2个问题，请你结合我们刚才所讲的以色列人的经历来想一想你自己，你
你现在所处的示罗之地是什么？然后我再追问一句，你现在有没有待在一个你的示罗之地单年呢？大家可以想一想，现实情况往往是，现实情况包括我自己在内，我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示罗之地。你的示罗之地可能是你的学历、毕业证，也可能是你的工作、你的薪水，可能是你的绿卡、你的公民身份，也可能是你的房子，甚至你的子女、儿子、女儿、家庭、你的教会、团契，都可能成为你的示罗之地。大家别忘了，示罗之地本来就是以色列人用来敬拜神的地方。这些东西都是我们历经千辛万苦、非常非常努力得到的。我的毕业证，对吧？可能是我寒窗苦读数十载坐冷板凳做出来的。我的房子，可能是我努力工作数十载还贷款供出来的。我的绿卡公民，可能是我在美国像坐监狱一样熬了数十年熬出来的。我的子女，可能是我含辛茹苦数十几年拉扯出来的，而我们的教会可能是我们一点一滴数几十年慢慢搭建起来的。这里所说的每一件事情，我们在得到的过程中，其实都经过了很多的征战，非常不容易，对不对？在整个努力的过程中，我们也经历了许许多多来自上帝的引导和带领、恩典和祝福，所以我们带着感恩的心领受了上帝的祝福，这有什么不好呢？这有什么错呢？的确，这些都是满满的上帝的恩典祝福。大家不要把我错误的评论我的话，我说这里没有一点不好，这些东西都是上帝满满的恩典和祝福。但是 ，however， 当任何一个人、一个事、一个环境代替上帝自己，成为我自己的安全、满足、舒适、引以为荣、自我价值实现的基础的时候，这个人、这个事、这个环境，不论是什么，都从祝福变成了偶像，会阻碍我继续的去追求上帝，去按照上帝的旨意出去得那未得的应许之地。我在这里可以讲的慢一点点，我再解释一下。一个常青藤名校的学历和文凭是神的恩典，但是当我认为我只要靠着这个学历和文凭就会有一个光明的前途、一个好的工作，不需要依靠神的时候，待遇优厚、条件适合的工作，不是说什么叫做活少钱多离家近，对吧？这么好的一个工作，这是神的恩典，不是恩典你得不到。但是当我把我的这种收入、我在工作上绩效作为我自我价值实现的标准的时候，绿卡和公民的身份很好，但如果我把它当做我生活在一个理想国度的居住证，注意是永久居住证的时候，还有什么？美满和睦的家庭是神的祝福，没什么好说的。但是当我把我的家庭代替神，成为我自己的灵魂、我的感情那种避风港的时候，还有什么？孝顺优秀的儿女，神的恩典没问题。但是当我把儿女的品格、行为和成绩当做我自己的寄托和盼望的时候，还有什么？人潮涌动、生机勃勃的教会，感谢主，大家做了这么多人，这是神的恩典和祝福。我能够在教会中积极的参与服侍，讲道讲主日学，这是神的恩典。但是当我把这一切外在表现，人数也好，出席率也好，所有这些东西等价于我内在和神的关系的时候，注意我说的是等价于我内在和神的关系的时候，我刚才说的所有这些事，所有的这些事，我实际上是在拜偶像。我实际上是在拜偶像。这些东西本身没有不好，但它们不能代替神。
所有这些美好的东西，因为我里面错误的动机，变成了偶像。一个结果是，这些东西会使得我渐渐停下来，不再紧紧地跟随上帝的脚步了。我的眼光离开了，不再看着耶稣基督和他的十字架。我慢慢的会远离上帝，忘记上帝，放弃上帝，撇下丢弃。大家记得吗？不再跟随他，就像我们刚才讲的那些以色列人一样。所以我再重复一遍，任何一个人、一个事、一个环境，代替上帝自己，成为了我们的安全、满足、舒适、引以为荣、实现自我价值的源头的时候，这个人、这个事、这个环境从祝福变成了偶像，阻碍我们去继续的追求和认识上帝自己，也拦阻我们去按照上帝的旨意得一个更美好的属于我们的一个应许之地。这并不是上帝赐给我们这些祝福的心意，不是他原本的心意，他不是希望给我们一个东西，我们就停在这里。所以弟兄姐妹们，我们再一次，让我们借着圣灵的光照来检视一下自己，我现在是不是会在示罗之地单游？我心中是不是有其他的偶像？弟兄姐妹们，不要看错了，我们是圣灵的殿，我们是永生上帝的殿，这殿中岂可充满偶像呢？当圣灵光照我，让我看到自己心中偶像的时候，我是否像保罗？大家想想，保罗在《使徒行传》里面，在雅典见到满城偶像的时候，心中如此的焦急，他就立刻跟当地的人传讲福音来辩论。当我上灵感动，我看到我心里的偶像的时候，我是否会像那些在五旬节的时候听到彼得所讲道那些在耶路撒冷从各地来的犹大人，立刻会问弟兄们，我们当怎样行呢？你会有这些问题吗？你会有这些紧迫感吗？还是你听我讲了讲啊，他讲他的，我回去继续干我的？我们再一起来读一下本周箴言。下一页，腓立比书3章12到14节，我们一起来读一下。这是说，我已经得着了，已经完全了，我乃是竭力追求，或者可以得着基督耶稣，所以得着我的。弟兄们，我不是以为自己已经得着了，我只有一件事，就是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的，向着标杆直跑，要得神在基督耶稣基督上面照我然的奖赏。好，对不起啊，保罗是在什么情况下讲的这些话？大家记得保罗在腓立比书前面3章4到8节说，其实我也可以靠肉体，若是别人想他可以靠肉体，我更可以靠着。我第8天受割礼，我是以色列族便雅悯支派的人，是希伯来人所生的希伯来人。就律法说，我是法利赛人；就热心说，我是迷惑教会的；就律法上的义来说，我是无可指摘的。只是我先前以为与我有益的，我现在因基督都当作有损的。不但如此，我也将万事当作有损，因我以认识我主基督耶稣为至宝。我为他已经丢弃万事，看作粪土，为要得着基督。我讲这些话是什么意思？我们看这段经文，大家注意哈，保罗的属灵生命已经成熟到一个地步，他可以看到自己的优良出身，对吧？优良出身、人种、高学历、好行为，通通这些都是可能成为他认识主耶稣的拦阻。不但如此，他为了要认识耶稣基督，甚至把万事看作粪土。这是当时保罗的属灵情况。达到如此属灵成熟度，加个圣字的圣保罗弟兄，接下来还接着怎么说呢？我不是以为自己已经得着了，而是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的，向着标杆直跑，对不对？在这种情况下的保罗还讲这样的话，由此可见，
一个基督徒内在生命的成长和成熟，会带来，注意哪个是因，哪个是果。一个基督徒内在生命的成长和成熟，会带来他对于上帝的这种持续的渴慕和热情。那么反过来说，对上帝应许的未得之地的不断追求，也是来自于这种渴慕和热情，以及由其所引发的紧迫感。我把这个话再讲一遍，有点绕。一个基督徒的内在生命成长和成熟到了一定地步，会生出对上帝的渴慕和热情，所以你会去追求、渴想上帝所赐给你的那些未得的应许之地。这个过程是这样的。反过来讲，如果我对上帝所将要给我得的基业，我并不怎么感兴趣，没有那种热切追求的渴望，那说明什么呢？往前推两步，说明我内在的生命还不够成熟，我跟神的关系还不够亲密，我的生命成长还没有到足够给我产生出这种渴望和热切的这一步，是这样的。所以我讲这里的这件事情，我并没有立刻回答我之前问的问题，就是我该怎么做。我先退了一步，我讲这件事情的目的是什么？是希望和大家一起剖析一下我们信仰生活一些表面现象背后的属灵真相，就是我们自己现在属灵生命的情况是怎么样。下一步，我们才可以问，我们才是怎样行的这个问题。所以，如果我在信仰生活当中，对于上帝已经赐下这些未得之地，我没有那种热切的渴望，其根本原因是我里面的属灵生命还不够成熟，还在成长，我跟上帝的关系不够亲近。显然，属灵生命的成长和成熟，以及与上帝个人关系这种亲密互动，不是一朝一夕的工作，对吧？不是一朝一夕的工作。保罗在向着标杆直跑本周箴言书的经文后面又讲了一段话，他说：“所以我们中间凡是完全人，也要总要存这样的心。若在什么事上存别样的心，神也必以此指示你们。然而，鼓励了之后，然而我们到了什么地步，就当照着什么地步行。这意味着我们不应该，也不需要拔苗助长。”单单通过强调外在行为的改变，来达到所谓的属灵成熟。我说的是，单单通过强调外在行为的改变，来达到所谓的属灵成熟，很有可能有两种后果。一种后果是因为做到了而带来的律法主义和论断；另外一种后果是因为做不到而带来的自暴自弃。这些都不是保罗所讲的真正的属灵成熟。所以，我们先来勇于面对自己属灵生命的情况，然后我们再讨论做什么。英文我起有个词很好 ，Let's not sugarcoat it， 我们不要再掩饰和美化我们的属灵情况。我们先面对它，我们不够渴慕，我们就是不够渴慕，然后我们再来讨论。但这也不意味着，反过来讲，这也不意味着我就可以待在我的示罗之地。我就说，主啊，我现在的境况你也知道，我的信心就这么大，离不开我的示罗之地，是吧？等到以后你让我的生命成长了，我再离开示罗之地吧。我这样做实际上和那7个支派以色列人没有什么区别，对吧？大家到这时候可能会说，正也不是，反也不是，那怎么办呢？那基督徒到了没活路了啊！你说待着也不行，出去吧又不行。其实我们回到今天的经文，我们可以学到至少3个功课。我们回到今天的经文，可以学到至少3个功课。第一，耶和华神在约书亚记13章指示约书亚要去带领以色列人划地分地之后，约书亚怎么样？他是立刻行动，对不对？约书亚立刻就行动。在18章这里4到10节之中，约书亚责备了这7个支派的人之后，也是立刻行动，立刻差遣一些人去划地，然后研究，然后分地，并不停止，一直到19章51节。这样说，这样他们把地分完了，那时候他们才停下来。在这里，我们可以从约书亚身上学到的第一个功课：我们了解了上帝的旨意之后，立刻行动。我们了解了上帝的旨意之后，立刻行动，并且保持紧张感，直到最后。什么意思？今天在主日，
神启示给我们，包括我这篇信息。我现在听到，我可以怎么立刻行动？我可以立刻来到上帝的面前祷告认罪，我恳求圣灵光照我，看到我这里边的偶像，并且向神悔改认罪，求主帮助我拆毁这些偶像，拆毁这些偶像，使我回转到耶稣基督的面前，让他复兴我生命里面的圣洁。我可以立刻行动。拆毁偶像要付代价，拆毁偶像要付代价。圣经中的例子无数，我就不举了。但是大家记得“得”这个动词的含义吗？“得”这讲了2层含义。你要得上帝所赐的应许之地，就要求主彻底的赶出你生命中一切与神为敌的东西，一刀两断。岂不知与世俗为友，就是与神为敌吗？然而，我们会软弱，我会软弱，我也会懈怠，我甚至会沉浸在世俗的厌乐之中不能自拔。但是，上帝已经差遣了他的帮助给我，上帝差遣了他的帮助给我。大家记得，在7个支派在以色列人在示罗单言的时候，约书亚站出来，约书亚提醒他们，责备他们，指教他们当如何去行。大家再想一想，撒母耳记许多年以后，神在示罗兴起他的仆人撒母耳，提醒以色列人，让他们回转归向神。所以在我们软弱懈怠的时候，神可以使用我们教会的团契的牧者、领袖、我们的家人，神甚至可以兴起主里的任何一个弟兄姐妹来提醒我们、责备我们、指教我们当如何去行，是不是这样？这是第2个功课，我们有帮助。第3个功课，最后一个，大家不要忘记，是耶和华神首先找到约书亚，指示他带领以色列人去分地和划地，对吧？是神开头了整个后面这一系列的工作。所以我们拥有的所有的帮助当中，最大的一个，这就是我们的盼望，就是上帝永远掌权。不论我们多么软弱，多么背逆，多么败坏，上帝向我们所怀的意念永远是好的，是赐平安的意念，要叫我们幕后有指望。这话是当时神界的先知耶利米对那一切被掳到巴比伦去的众民、祭司、长老们所讲的，是真实可信的话，为了要安慰他们。有历史作证 ，Our God meant it， 我们的神说话算话。即便以色列人在得迦南地的过程中有这么多的问题，刚才我们讲屡教不改，上帝还是不曾撇下他们。就像约书亚记21章45节所说，耶和华应许赐福给以色列家的话，一句也没有落空，都应验了。Our God meant it， 我们的上帝说话算话。以色列人单言的时候，有约书亚提醒他们。我们现在呢？我们现在有3位一体真神的一位，圣灵提醒我们，上帝亲自提醒我们，借着圣灵保惠师责备我们，指教我们当去行，让我们回转过来，回头归向他。我们还有什么借口不去寻求归向神呢？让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悔改认罪，求他拆毁我们心中各样的偶像。这样的祷告，他一定应允，因为你们亲近神，神就必亲近你们。有罪的人呢，要洁净你们的手；心怀二意的人，要清洁你们的心。你们要愁苦、悲哀、哭泣，将喜乐变作悲哀，将欢乐变作愁闷。勿要在主面前自卑，主就必叫你们升高。不要怕付代价，也不要怕上帝的管教，因为主所爱的，他必管教。最可怕的不是上帝的管教，而是上帝任凭我们陷在罪中。
但事实上大家不用担心各种情况，因为基督徒的生命当中，往往在我们认识他以前，在我们知道他以前，上帝已经动工了。所以现在是时候，请看下一页。现在是时候给大家讲一下开始的故事。接我之前2周去新西兰出差，因为在美国弄的工作签证呢，到新西兰之后办签证，很麻烦，各种文件手续。但是我有个详细的安排，几点钟飞机落地，几点钟面谈，几点钟下一班飞机，来回来去出租车怎么接送，护照如何寄还给我，没有护照是我用什么身份在新西兰境内这个就是旅行，所有东西全部都 work out 安排好了。所以对于我来说，我当时看我这个安排，我觉得没有任何纰漏，真的是滴水不漏，真的是安排的非常好。以至于我之前为了这个旅途祷告的时候，我只是非常笼统的祷告啊，求主保守这个过程云等等，因为整个流程安排的太细了，我看不到任何的不确定性。所以呢，到了新西兰之后呢，就做签证的面谈，面谈之后呢，一切顺利，就滴水不漏的日常安排。然后就去到了惠灵顿，落地之后就开始工作，一切按部就班，进入一种很紧张的工作状态。然后周中的时候呢，跟我妻子在微信上面通微信的时候，然后隐隐约约意识到自己呢里面不对劲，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哈？觉得自己属灵情况不对劲儿，说不出来哪里不对劲儿。大家现在一听可能知道不对劲儿，但是当时不知道哪里不对劲儿，于是就祷告说呢，求主的动工可以提醒我，然后事情过去了。你看这个祷告要很小心，上帝垂听祷告。周五的时候发生了一个意想不到的事情。我的护照本来是邮寄到我同事的家里面，因为他需要一个 residential address， 就是住户地址。对，结果呢，我同事呢忘记告诉他的妻子这个事情，他妻子收到信一看，查无此人，退回去。对，所以是比较奇怪的事情。对，所以我同事得知这个事情之后呢，因为他后来知道妻子告诉他说有个奇怪的事情，现在有人进了护照，然后同事得知事情之后呢，立刻告诉我。那我们2个人就开始四处打电话呀，然后去邮局营业点询问呢，去他的快递营业点询问，因为新西兰它的快递是2个系统，对，2个平行的系统，所以非常的复杂。然后问来问去，四处打电话，甚至我们都人到了那边去，面对面的交谈，都搞不清楚我的护照在哪儿，因为他退回去之后，他就不会再继续跟踪你的护照这个过程。然后呢，我去问的情况呢，听到的是说呢，这个护照被退回美国大使馆了。人家说你要去联系美国的领事馆、总领事馆，但是美国总领事馆电话一打就是录音，你知道，你们打歌就知道，所以全部都录音。然后当时我还邮件里面还老收到新西兰政府的通知啥呢？说你如果不能在6月多少号之前离开新西兰，你就被遣返回中国。我说是真的，就邮件里面天天收。新西兰人做事这方面很认真，对，每天给我发个邮件告诉我，你再不离开就会被遣返到什么时候。所以我当时非常混乱，大家可以想象，非常混乱。然后我心里也很紧张，像热锅上的蚂蚁一样，就是那种状态。因为我担心呢，后面的旅行计划被影响。然后呢，如果护照不见了，我上面还有我之后出差要用的签证也没有了，对，都盖在护照上，还有经济上的损失，各方面的问题。而且关键是呢，最有意思的地方，不论快递公司找不找得到还是护照被退回美国领事馆，我当时什么都做不了。大家懂我的意思吗？你四处打电话，谁都不知道，然后要不就是语音信箱，你什么都做不了，所以就是那种状态，你只能在那儿干等着，着急。这个时间持续了一会儿，然后呢，我就意识到了我必须要回到神面前祷告。然后我也发了微信，请活石的弟兄姐妹帮我祷告。很有趣的是，非常不可思议，我自以为完美的计划，刚才说了滴水不漏的一个计划。很小的一个疏忽，我的同事忘记告诉他老婆，他老婆也真认真，直接说查无此人，回去了。所有的事情就都乱套了，这事情都乱套了。而且面对突发情况这种我什么也做不了、不能干的这种情况，大家明白吗？对于我这么一个就是之前要安排好细的人，简直就是煎熬。所以大家看到这个只能是神的工作，本来我觉得完美的一个计划，很小的一个事情，然后你什么也做不了，丢了，你说这你能怎么办？对吧？我总不能开车去找，丢了。
所以我只能等着，我不得不回到神面前来祷告。然后周一的晚上呢，我还是在微信上跟我妻子一起祷告的时候，她还提醒我看到说，你周日要讲道，这背后有属灵的征战，而且呢提醒我说，上帝要使用这个机会让我谦卑在神的面前。所以那时候我更加的清醒的意识到，原来自己在一段时间以前，大家注意说啊，其实在一段时间以前，其实自己已经开始偏离上帝，试图通过依靠自己的这些所谓的什么组织能力努力这些东西，而不是依靠上帝来达到这个事情的目的，或者来过每天的生活。所以神就亲自动手。对，神说这个如此不可教也，我亲自上。所以神亲自介入到这一切事情当中，把事情给你 mess up， 完全搞乱，让我不得不回到神的面前。那没办法，实话实说，看到自己的罪，我就来到神面前悔改认罪，求主赦免。我也愿意把护照这个事情呢交给主来处理，不管结果如何。第二天早上，就周二早上，我就平平安安的工作去了。然后跟我的同事一起解决一个数学模型，解了一半，他突然不知道想到什么，他说：“哎，我去给你打个电话问一下。”结果他打个电话问了几分钟过来跟我说找到了，马上送过来，这事情就解决了。我没有任何，我也不知道中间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什么之前两个人找了3天怎么也找不着，结果他突然想起一个事情，说打个电话问一下就解决了。好，故事讲完了，大家也明白我中间所表达的意思。大家觉得这里面的关键点在哪？整个故事的关键点不是我拿到护照的时候，显然，也不是我被告诉你的护照要找到，不是那个时候，甚至也不是在我的护照丢失的时候，在我得知护照被退回美国领事馆，不是那个时候，甚至都不是我意识到这个属灵征战本质的时候，而是在我跟我妻子之前有一次我们交通，你会觉得不对劲儿，然后你跟神做个祷告，说神啊，你来亲自动工。如果我离开你，把我挽回，那个时候很关键。但关键的不仅仅是这个态度，不仅仅是这个祷告。大家不要把我的意思搞错。我想表达意思不是说我有个好的祷告的习惯，这很好。但这里最关键的地方是什么？最关键的地方是我所信，我所认识。我们所信，我们所认识那一位真神和活神。当我自己都没有意识到自己沉浸在自己的一个小世界中，渐渐远离上帝的时候，是他主动伸手把我给拉回来。耶利米书7章12节说，请换下一页。耶利米书7章12节说：“你们前往示罗去，就是我先前立为我民的居所，查看我因这百姓以色列的罪恶向那地所行的如何。”上帝为了让以色列人回转归向他自己，连先前立为他名的敬拜之所示罗都可以抛弃。我相信，就算我当时没有做那个祷告，上帝仍然会主动的介入，会动工。不管付多大的代价，改机票、改行程、办签证、遣返回国、戴个手铐，都不重要，都不重要。他一定要把我拉回到他身边，不管付多大的代价，在我自己看来多大的代价，因为上帝看我与他的关系最为宝贵，最为重要。像以弗所书所说的，我深信那在我们心里动了善功。以弗所书。我深信那在我们心里动了善功的，必成全这功，直到耶稣基督的日子。这是我的依靠和盼望，也是我们的依靠和盼望。我们祷告。现在天父上帝，你是满有恩典怜悯的神，我们是嘴唇不洁的民。在嘴唇不洁的民当中，我们想要追求你，我们甚至有的时候，我们想追求你，却都得不到你。求主你怜悯我们，救拔我们，接近我们。耶稣基督的宝血一次再一次涂抹宣告我们的罪。这圣灵使我们的心回转可以归向你。愿主的名让这些不配的人身上得到荣耀。求
求你的工作在我们身上不要停止。我们大胆的祷告说，不管我们生命中拦阻我们进一步认识你的是什么东西，都求主你夺走。如果我们看不到，就求主你提醒我们，即便是我们现在面了困苦和患难当中，我们要得着主耶稣基督为我们生命的至宝。我求你帮助我们，你垂听我们在这里一切有圣灵的祷告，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好，我讲到大家很惊讶。今天的信息到这里其实没有结束，但是我不打算再讲，因为还有一个很大的坑我没有填。如果你仔细听的话，一个大坑。大家刚才如果认真听，注意到一个问题，我并没有回答，没有时间。那时，耶和华神赐给以色列人的未得之地是什么？迦南啊，7个支派未得之地。现在，新约时代，上帝赐给我们这些耶稣基督的子民，已经赐给我们这些耶稣基督子民的未得之地是什么呢？我没有回答这个问题，对吧？我们只是把答案说一下。我从经文中所领受的答案，今天上帝把天国赐给我们，上帝把天国赐给我们。我后面还有3页的内容，我们没有时间。3页内容讲解，把天国和迦南地进行一个比较。我们发现这二者都具有一个已经赐给我们的未得之地的特点。如果注意听的话，知道这里面的问题啊，已经赐给我们的未得之地的特点，这种反合性，并且我想要澄清未得之地到底指的是什么。然后我们作为天国的子民和天国的疆界，我的双重身份，天国的子民和天国的疆界的身份，决定我们必须得警醒，不能懈怠。所以以后如果上帝许可，有机会我们再和大家分享。愿神怜悯我们。